记者陈新于新北报道，民进党新北市长参选人苏贞昌今天早上拜访石门区农会，表示当年自己当台北县长时，国宴三度在台北县举办，当时就大力向外国元首推广石门铁观音、北海岸渔产农产，更兴建了台大医院金山分院，更说自己是唯一从台湾投注到台湾尾的首长，既当过屏东县长，也当过台北县长，很了解地方需求。苏贞昌笑说，石门人口少，地方小，更需要照顾，承诺让长辈在地安养，力推青年返乡。苏贞昌今天一早到石门农会拜访，石门农会理事长陈朝吉力赞苏贞昌欢喜做，甘愿受，大力帮苏拉票。苏贞昌说，石门地方小，特别需要照顾，未来会持续推动农业、渔业，更要吸引更多游客造访石门风筝节。也提及自己当年担任县长时，就合力和农会将台二县上的废弃仓库改造成现在的石门农会农民购物中心，推广石门肉粽和铁观音等当地农特产。